好，三不五时的就可以跟大家聊一下这个话题哦。我觉得这个话题呢，真的是还不错。业配它真的是假的吗？我相信呢，大家在标题上面都已经看到这几个字了哦。其实呢，我并不是要告诉大家业配讲的都是假的，至少在大部分人来业配啦，都不会说是要以假话为优先。那一定很多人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在一支业配的影片当中呢？又或者说是它并不是业配的影片，是自费的影片，也要把它讲的好像头头是道，讲的好像非常的好。在今天影片当中呢，我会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自己的想法跟心得。那我自己觉得啦，其实有蛮多人的想法跟心得应该也会是差不多的才是。首先为什么会讲到这主题呢？因为有蛮多人就会讲说，常常就是在拍一些业配影片或怎么样的。对，会有一些业配影片没有错，但是其实有很多都是自费的影片。这个答案呢，其实在之前比较早一点的影片当中，已经有跟大家分享过蛮多次的。主要这一次又来跟大家讲的，就是还要再多一点点内容分享给大家。因为第二个呢，就是有很多人会问说，那我如果要买东西，应该怎么样去挑？这些业配影片或者不是业配影片的开箱影片，哪一个是值得我去看的？那我觉得影片哦，在拍会有两种，一种呢是属于娱乐效果比较高一点的，它可能在开箱的时候呢会着重在娱乐的部分。那你可能听他在干掉骂人的时候，那个时候是一种心情可以比较亢奋，看起来比较愉快的影片。但是呢，其实有大部分的开箱影片呢，我相信拍起来都会是比较正常一点点的。你可能会看到很多很奇怪的开箱方式，或者是很多从不明地方跑进来、飞进来的这些业配商品等等的。但是我觉得这个都不影响说他在影片里面呢所讲的一些话或体验到的一些感觉。我自己啦是比较偏重哦，会讲好的居多。那为什么会讲好的居多？其实事情一体两面，它有好一定就有坏。好的对面呢，通常就是坏的那个东西。像我之前在开箱一些东西好了，可能它只要价位比较低一点点的话，正常来说，你只要看到这个价位，我把这个价格啊特别的凸显出来给大家看之后，你应该就可以发现一件事：这价格你如果要买到高规的产品哦，那就是不太可能的一件事情。基本上呢，你买车的话啦，如果你要买新车，又是都一样是台湾的那个展间代理商的车哦。正常来说，你不可能花一个几十万块的新台币就可以买到一台进口车，而且是非常高级的进口车，甚至的是超跑，这些连想都不用想，因为这些东西就是品质跟价格，他们两个东西是有点互相违背的。那为什么会讲到 CP 值比较高这件事情呢？当然就是在这个价格你可以接受的状况之下，又可以达到它比较好的一个水准。那这个所谓比较好的一点水准呢、我觉得并不是说啊，你今天花了可能一两千块钱，我就可以买一台 4K 的电视，一两千块钱基本上很难。你可能买一个小萤幕是 OK 的，但是你要买到一台 4K 的，然后又要大尺寸的，可能动辄60几寸、50几寸以上的话呢，这个基本上是比较难一点的啦。而且在影片当中啊，其实我不太会去讲到太多数据化的东西，可能会把钱跟大家讲说，可能这个东西低于多少，或者是高过多少，买破万啊，或是低于1000块啦之类的，我可能会把它拿出来讲。但是呢，其实有很多实际上的数据层面哦，是比较少在影片当中会跟大家讲的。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为这些数据层面的东西，其实大家只要知道型号之后，网络上其实有很多各大购物中心啦，你们上去打开之后就可以做一个比对了。如果说你今天想看哪一个型号的东西，你可以在这边然后开一个小视窗，另外一边呢就可以开说可能有别人推荐的啦，或者你也觉得蛮中意的、蛮喜欢的那个型号，你可以开来把它两相比较一下。任何产品呢，它几乎都会有它需要的一些标示相关数据，所以呢，你只要从两个视窗啊稍微比对一下，你就可以知道说，我用这两个价钱或者是差不多的价钱呢，买到的这两台可以得到什么样的规格。那包括像外观啊之类的这些东西也都可以看得到。唯一啦比较要注意的就是关于保固这件事情或后勤维修这件事情。因为保固哦，可能是你的东西可能买回来可能一两个月啊、半年啊出问题了，它会不会有代理商帮你修，或者是不是工厂就直接在台湾，这些都很重要。再来就是另外一点，假设你过保了，那后勤维修呢，你有办法花一个小钱把这个设备哦简单的把它给修回来。假设你要买一台五万块的产品好了，那维修刚好也在台湾，可以做一个服务，他可能只需要换个3000块钱、5000块钱，可以恢复到原本状态。我相信有蛮多人应该会选择维修的方式来做。但是呢，有一些产品呢，就是有那么一点点的不好意思，因为他的产品呢，可能在台湾没有代理商，工厂呢也不是在台湾，所以你就会变成要修的时候有点麻烦，因为这台东西它可能价格比较高了一点，然后它又不是那种国际代理，可能你在全球任何一个地方买，然后世界任何各地呢，
他都有所谓的代理商或总代理，或者是自己的公司可以帮你做一些后勤的服务。这些呢，我觉得都是需要考虑的。那举一个例子来讲好了，很多人会讲说，我住台湾要买日本机的 Switch， 或者要买台湾的 Switch。为什么要讲 Switch？ 因为频道中最多人有买 Switch， 好不好？所以讲这个应该大家比较有感一点。我通常都会建议你买台湾公司货就好了。为什么呢？其实日本机啦，我不知道跟台湾机会有什么不一样的差别，除了包装以外，主机的内容呢，不知道会有什么差别，会有哪一个规格稍微好一点，或哪一个规格稍微烂一点。这个我都不知道，但是呢，你在台湾买你的保固，基本上有台湾的代理商帮你做这个部分来说会比较简单一点，包括连维修团队哦，可能在台湾自己都可以有。那你如果说真的有出一些小问题的话，甚至有些东西你买回来保固期还没到，然后它就坏掉的，说不定啊，代理商都会直接帮你换新的，换个中古整新品也好，不至于让你会有一点，到时候买的东西变得那个东西有点像孤儿一样。这样子呢会比较麻烦一点，甚至你如果要走一些国际上的维修啦，其实你把产品寄回去，然后等那个工厂修理完报个价之后，付完钱之后再把它运回来，那价格说不定买一台新的还比较便宜。我觉得这个是大家要稍微思考一下的部分。当然如果说你觉得不太会有问题，而且那个厂牌的产品呢是非常 OK 的，它的品质基本上都是妥善率很高很高的，我觉得你就可以考虑，反正你世界各地买都没差。那还有一个啦，就是如果假设你在美国或在日本买这样产品呢，它跟台湾买的价差可能大到很离谱的话，那你觉得因为这个价差我可以买，我等于是少它一点保固，就算我只用它两三年，我都可以值回票价，那我觉得也 OK， 也可以买。这些地方呢都可以提供给大家稍微参考一下。再来呢，就是有一个很重要的，关于我的频道里面常常在强调的，关于价钱啦，不管是高或低啦，我觉得这东西哦都是好坏一体两面。那我举两个例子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了。第一个例子呢，就来举一下城乡差距好了。所谓的都市跟乡下呢，我相信都有一定的优势跟一定的缺点。我自己呢，现在住的地方是比较偏向都市的郊区。其实也不到太偏远啦，因为至少我这附近哦还有捷运站。好处呢就是，其实你要到市区去，或者是你要买东西、看电影、百货公司，非常方便。要公园有公园，要去百货公司有百货公司，要电影院有电影院，要餐厅呢有很多很多餐厅都可以去。而且捷运呢，只要一搭进台北市区，整个捷运网是非常丰富的。你想到哪个地方去，不管你要自己开车、骑车，还是要搭捷运、坐计程车，都非常方便。这个是在都市里面一个毋庸置疑的方便之处。甚至你可能晚上半夜想要吃个宵夜啊，其实也可以找到非常多精致的宵夜可以去享用一下。但是呢，如果住乡下啦，我觉得有一个好处，好处就是呢，你可能放眼望去，家门打开来就有一片很大片的院子，那停车呢都可以直接停进来家的院子里面，也不需要额外去跟人家租车位，连路边都是画白线，也有可能根本连线都没画，你要停车呢也方便许多，连朋友要来呢也是非常容易就可以有停车的位置。当然再来以住家来讲，那个价格也会是非常不一样的，因为在都市买房子啦，可能买一个公寓哦、喔、就要一千万以上，但是呢，你可能花同样的一千万以上呢，到郊区去，到乡下去，你就可以买到很大的房子。当然，现在大家听到我讲的都是比较好的那一面，缺陷是哪一点呢？住都市呢，就是人多嘛，步调比较快，比较拥挤嘛。你可能会觉得说，我只是想去公园稍微的带小孩去跑一下，可是人可能就很多，设施你都要排。虽然说呢，有电影院可以看，但是呢，你想要今天稍微散心一下，近一点的地方，你想要走走郊外不一样的风景，放松心情，找寻一点灵感的话呢，你可能就会需要开车到远一点的地方去了。那乡下呢，它的好处在哪里？刚才讲过，它的缺点呢，当然就是你可能要找个餐厅吃饭，或者要找个电影院看电影，要找个 shopping mall 逛一下呢，你可能就要开车花一段时间到市区去。那我觉得这是两个不太一样的地方。还有一个是我自己在比较乡下一点的地方住过一阵子，还有一个非常大的差别，就是在那边住啊，你可以跟虫鸣鸟叫声比较接近一点。那我当时在住的那个地方啦，其实夏天哦、喔，那个地上会有很多马鹿，不是那个马路，那个会开车那个马鹿，是一种动物，长得有点像蜈蚣那种感觉，然后叫马鹿。那马路真的是多到一个爆炸，而且整个地上都是，基本上你打开门哦、喔，哇，你家门口就会有这种东西，所以跟在台北住呢会差很多。因为我在台北住公寓、住社区大楼等等的这些东西呢，比较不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出现。至少啦，这东西就算出现了，它也是在一楼而已，比较不会爬到楼上过来。那这是我自己住过一个城乡的差距。所以呢，你说好或坏，
我相信呢，这两个地方你住起来都会有好也有坏。缺点的背面就是优点，优点的背面呢就是缺点。第二个来举例的地方是两个 L 的牌子，服饰品牌。其实这两个品牌，我相信大家都有听过，一个是 Latif， 一个是 Levi's。那这两个品牌呢，我先不管它品牌的衣服的材质怎么样好了，以品牌的价值来看呢，一个就是走国民平价的服饰，一个呢就是走有一点点价位的服饰。当然，可能在美国呢 ，Levi's 也算是比较平价的服饰，但是至少在台湾啊，它的价格上来说呢，是你必须要额外多花一点钱才有机会买到的。就算你是今天到一些特卖的商场去买的话，它的衣服哦，价格上来说也是会稍微高一点的。可是呢，为什么你要去挑这个东西？它不一定是衣服的材质真的比人家还要更好一点，可是呢，品牌就是其中之一的差距。那这东西为什么要讲到？一个呢是很直接的，可能像都市呢跟乡下这两个的差别，就是在于很直观的，房子没有什么太多品牌的问题，那个建设公司那些我先不谈，但是房子比较没有什么品牌的问题，它坐落的地点呢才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影响它价位的关键。可是呢，衣服啦，或者像是包包这样子的东西哦，它的品牌就有很大问题，甚至像一些3C用品等等的，有一些人会说果粉果粉果粉，为什么？因为苹果看起来呢，就是有质感、有时尚，而且好像比较有地位一点。那这个东西是看起来，它不一定是真的，因为你说拿苹果人真的比较有钱吗？也未必。有的人呢，可能他还在拿那个很旧的手机，非常糟糕的手机，但是他可能家财万贯，这都不一定。只是说呢，你买起来拿起来的一个感觉而已。好一点的产品呢，它真的会给你最优质的享受吗？不一定。但是呢，它至少可以给你一个比较优质的感受。那当然啦，有可能一些什么后勤服务啦、维修保护等等的，它会比较好一点之类的。跟这两个衣服的品牌有点像，一个衣服的品牌它是比较便宜一点的，但是你穿出来的话，就是会觉得它就是一个看起来蛮有质感的，穿起来也算舒服，价位上来说呢也非常的 OK， 整体来说你就是比较不会有什么品牌上面的问题。另外一个呢，一个人穿出来，人家就是一眼可以看得到说，哦，你这东西是有品牌的，不管是裤子啦、衣服啦、外套啦，还是衬衫等等的哦，你都可以感受到那个品牌，至少价位上来说可能会有点点不太一样。所以呢，为什么我大多都会只讲好的，主要就是因为啊，你今天进来看的时候，我通常都会把它的好的特色把它特别突出来给大家看一下。那我觉得是这样子啦，因为你今天站的位置是不一样的，有的人是品质论，有的人是价格论。所以当你今天站在品质论的地方，你看到那个低价产品，那个整个出来的规格哦，就是你没有办法去接受的。可是今天如果你是价格论的人，你可能看到那个价格搭配上这个品质，你就觉得说 OK 的，因为我的口袋可能就是负担这钱 OK 的。但是呢，这样子的规格呢，我也可以接受。所以呢，他们可能就会变成看到这样子的规格搭配这样子的价格，他们是 OK 的。那当然说，如果以价格论的人来看品质论的人，他们就会觉得无法接受，因为今天一个东西凭什么你卖这么贵？可是有的说实在的，它就是贴上一个品牌标签，它就变得那么贵了。价值在哪里？价值就是在品牌而已。那这个我相信啊，大家应该是有办法认同的。你看那些名牌货啦，或者是一些衣服、服饰等等的哦，其实如果扫掉 logo 的话，他们的材质其实是差不多的东西，甚至是根本一模一样。那这个我相信大家是没有办法去反驳的啦。就算你功再细好了，你还是一样会被消耗掉，这个是不可否认的。你今天穿一件10000块的衣服，跟穿一件1000块、100块的衣服，它都一样会被消耗掉，只是快跟慢。然后再来就是贴牌的价值。所以你只要今天有一个品牌上去的话，基本上那个品牌就有代表它一个价值。当然在影片当中呢，我也不是说完全不讲产品的缺点，只是说我会稍微去修饰一下，因为我希望啦，我觉得啦，如果要讲缺点哦，当然是可以讲。你今天要把优点全部去掉，另外一边呢，当然就是有满满的缺点给你去讲。你今天开箱一个很便宜、很超值的东西，正常来说它的背面一定有缺点给你讲。你今天开箱一个很贵的东西，但是它的品质可能很好，追求最新的科技。它光价格这东西可能就可以把你拿来当缺点讲，也不一定。所以我觉得在我的频道当中、影片当中呢，其实我比较会讲到缺点的地方，是会稍微修饰它一下。所以大家如果说以后在看我的影片当中啊，跟大家讲一下，假设你们听到我在讲说这边有一点特别，有一点不太一样的口味等等的，可能就是我自己可能稍微没有办法习惯或适应的一个地方。这个东西是蛮重要的，因为不是我的频道里面不去讲它的缺点，而是说我觉得我会适当修饰它，稍微点一下它可能在这边来说是我比较
觉得还没那么 OK 的地方。那如果你今天要买，你可能为了这价格，或者为了这品牌，或者为了这型号，你要买这东西，这地方你可能可以稍微注意一下。你今天花了这个钱呢，买了这么多的优点，那如果有这么一点点的缺点，你有没有办法接受？或者呢，这个缺点其实你是希望它变成优点，而优点里面有一些点呢是可以变成缺点去的。那你们也可以再去找到相对应的产品来入手，这样子呢才会是一个比较划算的花钱方式。好了，那今天影片差不多到这边就结束。我喜欢我的影片的记得在下面点喜欢并且分享，也别忘记订阅 YouTube 频道。我是罗卡，我们下次见啦，拜。